A 点和 B 点就此毫无阻隔地相遇了。事态发展迅速，地区性的工厂散落，标准化的运作模式，分工管理按部就班，每条路的铺就都是一条顺风的便道。就这样，正常的国家渠道悄然走过，瞬间成为过往。咱们中国的铁路呢，现在呢，以前是四纵四横，现在是大纵大横，铁路网非常密集。完了以后，它有货运线，有客运线，啊、嗯，完了以后双向铁路，专门有货运的，它跟客运不对啊、不冲突的，不冲突，知道吧？还有这个货运呢，专门是直达的。整列的，像到欧洲到哈萨克斯坦的呀，这样铁路就整列的走。那现在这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？这个就这个啊，从前年吧，就开始就开始了整列的，就好比油啊、棉花呀。习近平提出这个一带一路啊，就开始了啊，就整列的，整个就一三十个车，十个车一列，然后